的角度说话，今天我们来讲包，一个我去年七月份就已经入手的包，不过可以更好的跟这次节目贴合在一起，一个来自巅峰设计的 PD Slim 五升的一个单滑包。其实这个包去年七月份我已经入手了，然后到现在用了也快半年，然后借助着这个机会来聊一下我2020年我的摄影包有什么，然后它是什么。其实我以前很喜欢双肩包，因为最重要的是它可以放雨伞也可以放矿泉水，但是这个包的话你放的东西就稍微比较小，起码你矿泉水要放很小的一瓶，你要伞的话可能最好还是得拿在手上。然后解决了这些我可能个人来说必要的两个东西之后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包里面到底能放什么东西。到了2019年年底，我把这个富士的长焦镜头卖掉之后，我整一个拍摄就到了一个追求简单的这么一个体验当中。像这个包一开始外面放一个笔，然后这个可以放一个相机镜头，还有一个非常短促的相机加镜头，然后一包纸巾，一个遗落的镜头盖，然后呢还就是一部负责拍摄视频的黑卡机，然后呢还有一个自带插座的充电宝，缓解一下我 iPhone 没有电的尴尬，还有一个消毒液。这样子的话就大概是我最主要的设备，当然还有电池啊，还有插镜头纸，不过电池我还在充电，所以的话就以这个无线耳机这个套子给大家看一下，是可以放挺多电池的，然后当然还有一些口罩放在包里面来备用，所以这个基本上就是我现在这么一个出街的一套设备。很多情况我可能只带一个相机，那么另外一个空间就足够我去放一些比如说钱包啊、水啊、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。如果我不放相机的话，这个包它整体的这个材质非常的干练舒爽，然后又防水，所以的话我觉得就算日常通用都非常好。所以针对于只是拍半天视频或者照片的行程，我都非常喜欢带这个包出门，它可以非常快速安全的这个拿出相机出来随手一拍，然后又非常快速的放回包里面，然后就可以走了。它的功能其实并不是特别多，但是挺实用的。喜欢双肩包的人都一定会受到一个困扰，就是你这些拉长拉短的这些绳子啊，经常会缠绕在地上很容易弄脏。我很喜欢这个包的一点呢，就是它中间可以把这些过长的这个带子把它装回去，所以整个包呢就显得非常非常的干练清爽。另外呢，因为这个巅峰设计它有自己的一套快拆系统，它这个包旁边呢也可以装一套，把这个相机或者镜头直接挂到上面去，不过我这里就不展示了。另外值得注意的是，我买的是最小的五升的包，因为我觉得 PD 它其他的包都非常的大，不是很适合我这种小巧快捷的需求。如果你需要装你的平板电脑，我还是建议你买六升或者是更大的它的单挎包。如果买那些的话，你一定要去实体店或者是有退换货的这个商店里面购买，一定要亲自试过才要。总的来说，这个包呢无论是日用还是拍摄都非常好，非常的简单简便，但是它有点注意的是，它有所有单挎包的通病，就是你的东西放多了它肯定是会很重的。好，那本期节目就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